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赵丽颖换上唐装，变身大唐美人。在中国的娱乐圈中，提到赵丽颖这个名字，许多人心中便会泛起一抹无法忽视的温馨。她不仅以灵动的演技赢得了无数观众的喜爱，更在无数个角色中演绎出自己的独特与无限可能。说到这里，大家总能不由自主地忆起她那温柔而不失坚韧的气质，以及无与伦比的面容。这一次，赵丽颖带来了不一样的自己，她身穿唐装，仿佛从千年之前的时空穿越而来，如同大唐时代沉睡的佳人一朝惊醒。她的每一次闪耀，都是对我们视觉的全新冲击。赵丽颖以唐装亮相的那一刻，犹如一幅缓缓展开的历史画卷。那古色古香的装饰，身边仿佛回荡着古时的回声。她身上的唐代长衫如同一件艺术品，衣角轻扬间似乎都诉说着千百年前长安的故事。袅袅娜娜间，华美不可方物。长衫上的刺绣细腻到你能感受到绣线穿梭于历史的缝隙，她的身姿搭配着古典的饰品，这一切无不是时间在此尽情述说华夏繁盛的证明，仿佛是与历史齿轮无声契合一般。赵丽颖的每一次武术，每一缕微笑，都如同在重现着古代长安的喧嚣与辉煌。这种仿若仙境的体验很容易让静默的观者沉醉其中。而这段穿越时空的邂逅，绝不仅仅停留在造型上的华美，而是深刻的文化交流。在现代快速变迁的节奏中，赵丽颖通过其卓越的诠释，让大唐的文化元素在现代语境中重现。每当她为观众呈现这种古典之美，观众就仿佛在体验厚重的历史感，体会一场跨越时代的文化演绎。赵丽颖以自身的魅力，将传统服饰从静止的衣橱里唤醒，成为流动的文化载体。一件衣服不仅仅是衣物，而是一种文化的象征，艺术的传承。当她轻巧地旋转，清风拂动长衫，耳际的事物摇曳生姿，赵丽颖仿佛从画卷中走出的女子，成为了那倾城倾国的化身。到了这个瞬间，你会停不住沉浸于联想的王国，那个英雄辈出的年代，文人雅士谈诗作画，才子佳人在灯下相会。赵丽颖的神采姿态，仿佛挥笔之间激扬出古老的画卷，使人沉醉不已，忘记了现实的繁琐。不过，赵丽颖的唐装造型之所以如此令人鼓舞，不仅仅在于她个人严厉的形象，这也是对现代文化的一次深刻启示。在一种文化复兴的潜流推动下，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关注传统，关注民族文化的传承。而在这一潮流中，赵丽颖等公众人物扮演了极为重要的角色，他们用生动的演绎激励着更多的人去理解和珍视那些由来已久的文化瑰宝和历史传承。这样的影响不仅仅局限于视觉的享受，更是一种文化责任的体现。在赵丽颖此次形象转变初心之际，观众再次见证了她作为多面能手的无限潜力。她不仅在屏幕上赢得了无数观众的眼球，更在每一次角色转换中激励了无数艺术家去不断突破自己。这位顶尖演员毫无保留地展示了自己的转型能力和驾驭多种风格的才华，让观众从他身上看到了更多尝试与可能。赵丽颖身着唐装的那一刻，仿佛是为一场美丽的幻梦注入现实中的灵性与诗意。她让这一切古老的文化通过她的形象栩栩如生地展现在当代社会的舞台上，不仅是她个人形象的一次巨大转折，更是对文化潮流的生动注脚，令人们在不经意间感受到传统文化之美的无穷魅力。跟随赵丽颖的步伐，我们好像进入了一场悠久文化的不息之旅。她的每一个武术，每一抹微笑，都像是在激活那些本已封存的历史传统，那些承载记忆与美好的古老岁月。
赵丽颖4平台封神，流量演员不演戏改行搞文化，居然成内娱最优解。内娱从不缺顶流，但能同时在腾讯、爱奇艺、优酷、咪咕4大平台交出热度破万成绩单的演员，赵丽颖是第一个。这个记录背后藏着流量演员转型的教科书级答案。当赵丽颖为纪录片《布达拉宫》第2季配音的消息传出时，不少人疑惑，一个以古偶剧成名的演员，能驾驭厚重的人文题材吗？结果却出人意料，该片上线48小时，播放量破亿，年轻观众占比超60%，海外播放量同步飙升。他温润有力的旁白被观众评价为用声音触摸到了雪域的心跳。这种蜕变早有伏笔。2023年的《风吹半夏》里，她饰演的钢铁女老板许半夏，在爱奇艺热度破万。幸福到万家中灰头土脸的农村媳妇和幸福，让优酷用户直呼认不出赵丽颖。腾讯的雨凤航则用仙侠外壳包裹东方哲斯。从商战剧到农村戏，从玄幻到纪录片，她的戏路越走越宽。粉丝群体也从追星少女扩展到了文化考据党。4大平台破万的成绩单，本质上是一场算法与人气的双赢博弈。腾讯热度破万代表全民追剧，爱奇艺热度破万预示年度爆款候选，优酷破万验证现实题材穿透力，而咪咕的破万则标志着文化类内容首次登顶。赵丽颖团队显然深谙此道，《布达拉宫》第2季不仅用8K 摄影和 AI 动画复现吐蕃王朝，更推出 VR 云游布达拉宫功能，观众扫码就能穿越时空触摸壁画。这种技术加人文的组合拳，让严肃题材拥有了游戏般的互动感。年轻人在弹幕里刷想去西藏打卡，海外网友在 YouTube 留言东方文化太酷了，流量真正转化成了文化影响力。在同期小花还在古偶剧里打转时，赵丽颖早已跳出舒适区。幸福到万家拍摄期间，她跟着村民下地干活，指甲缝里浸满黄土。为布达拉宫配音时，她泡在藏文化博物馆研究史料。这种自虐式的敬业，让她百花奖最佳女配角和飞天奖优秀演员。业内人评价他的选片策略像开盲盒，永远猜不到下一部作品类型。这种不确定性反而成了最大确定性。当布达拉宫的藏族画师故事登上热搜时，人们讨论的不再是赵丽颖美不美，而是传统工艺如何传承的化学反应正在改写内娱规则。顶流的尽头是文化担当。4大平台破万纪录的真正价值，在于验证了明星跨界文化传播的可能性。纪录片团队透露，赵丽颖主动提出用历史盲盒形式埋彩蛋，每集设置未解之谜，吸引年轻人考据。这种创新让文化传播不再是单向输出，而是变成全民参与的探索游戏。更值得关注的是海外影响力。布达拉宫第2季通过 YouTube、Migoog 等平台辐射全球，藏族工匠修复梁柱的镜头让外国网友惊叹中国匠人精神。当流量演员成为文化使者，这才是内娱最该复制的破圈模板。